各位亲爱乡亲是大家好吼，真感谢一路天搁过来参加这说明会哦。今日说明会的议题大概有5项啦吼，第一就是迄个阮台湾主持致辞，第二就是讲阮这届说明会的内容做一报告，第三就一定加入甲讨论啦吼，第四就是临时同意，第五就是圆满结束散会吼。那等有我大家来的时间，那有请阮的迄个主席甲大家讲迄个致辞吼。在座各位乡亲，大家早，我是东河钢铁桃园厂副厂长。那今天非常感谢各位参加这个今天的东河钢铁桃园厂扩增产能计划的一个公开说明会。那今天的一个为各位简报的一个内容，大概主要分为5个部分。那第一是公开说明会的一个办理依据，那第二个是计划的一个需要性。那第三是计划内容的一个概述，那第四是环境影响及保护对策，那最后一点是结语。那有关于公开说明会的一个办理依据，那东河钢铁桃园厂扩增产能计划环境影响说明书，在民国102年12月31号，经过桃园县环保局审查通过。那东河钢铁依据环境影响评估法的第7条及环境影响评估法施行细则第18条、第20条及第22条的规定，办理本次的动工前的一个公开说明会。那整个计划的一个需要性是，东河钢铁引进了一个热钢配的一个直接压延机，那可以生产一些优质跟超高强度的一个钢筋，那可以大幅的提升我们整个建筑物的一个耐震的一个特性。那可以提供给一些优质的产品给营建业，包括盖房子营建业或是一些公共工程来使用。那对整个国家的经济及基础建设都有很大的一个助益。那本计划我们预计是投资的金额大概是新台币19亿元，那引进的员工大概是50人，所以对整个繁荣观音附近地区的一个地方经济，或是带动跟钢铁相关的一个产业发展都有相当的一个注意。那整个计划我们预计在106年开始商业运转。那以下简单介绍一下整个计划的一个内容。那本计划主要位于的地点是在桃园市观音区保障里，那紧邻的西滨快速道路的一个平面道路以南。那这次的扩建的厂房跟所有的设备都在我们现在既有的一个桃园厂的一个厂区之内。那本次的计划主要是扩增一个产能，那以制成的设备的一个更新及提升效率为主要的目的。那炼钢部分我们会提升现有的一个电弧逻辑连铸机的一个效能，那产能是从现有的100万吨提升到150万吨。那压钢部分的话，我们会新增一条压钢设备，那整个产能由现有的80万吨提升到每年的150万吨。那本计划的主要的工程项目有包括厂房及相关的设施的一个新建，然后还有景观的一些绿化以及相关的一个环保设施的一个工程。那本基地主要是位于非都市计划的一个行政区域，那隶属于桃园市观音区的保障里。那在基地的东南西大概都是属于保安里的范围。那西北侧的部分的话是紧邻的西滨快速道路。那往东北可以接到大园工业区，那往西南是接到观音工业区。那以北的话，大概1公里多的话是台湾海峡。那在我们的附近的区域的话，大部分都是一些工厂、回收厂跟土资厂。那土地利用的现况相近。那在基地的周围大概500公尺内，除了零星的一个工厂、建筑物及民宅外，大多都是保安林、水池以及闲置的一些用地。那我们整个计划的话是以生态工业区来考量，那所以都会采取最佳的可行性计划来进行整个产能的一个扩充。那产区的制成水我们都会把它完全的回收再利用，那整个雨水也会把它收集再做一个使用。那厂内的一些可利用的一些废弃物，像金属屑或是我们制成中的一些长钢，我们也会把它直接回收到电炉里面来做一个再生。
那区域内有一些我们无法自行处理的一些废弃物，那我们只是结合邻近的一些工业区或是工厂，来作为一些资源再利用的一些原料。那右边这个是大概一个相关的一个流程图。那第4点有关于环境影响及保护对策。那空气品质部分的话，我们是采用最新式的一个制程跟设备。那电路图的话，我们把它做一个密闭式跟负压的一个设计，所以等于是外面的风力的影响对整个污染防治的一个设备的集成效果的影响就会比较小，那因此不会有一些烟尘外漏的一个情形。那有关于噪音振动部分的话，主要的噪音源的配置，我们会考量利用距离来缓冲噪音对于整个周界的一个影响。那场内的一些设备，我们会以一些消音技术来做一些改善，例如增设一些消音器、隔音墙或隔音罩来降低音源。那在施工的期间的话，为了避免对邻居居民的影响，我们会避免在夜间睡觉时间进行施工作业。那交通的部分的话，桃园厂整个是临近整个台61号快速道、西滨快速道路。那我们在入口的地方都有设置一个退缩的一个缓冲车道跟货车的一个停车空间，所以整个可以降低整个对我们场内进出的一个车流量对整个外界的一个交通流量的一个冲击。那第4点是社会经济方面，桃园厂位于整个观音区的保障里，那跟附近许多的工厂、回收厂、土质厂土地的利用现况相近。那本计划进行之后，可以反映整个观音地区的一个地方经济，带动相关产业的一个发展。那第5点，有关地方回馈的措施，那我们也并有根据目的的一些具体措施，来增进所在地跟邻近地区的一个居民的福祉。那包括一些保障里、社区发展协会跟巡守队的一些工作的经费的赞助，那还有工厂旁的一些道路的清洁工作的一些认养，以及保障里整个社会公益活动的一些经费赞助。那另外还有草大国中、草大国小以及树林国小等学校的一些相关经费赞助。那最后是结语。本计划采用了最佳的可行性计划来进行产能的扩充，也就是说，我们使用最新的制程配置跟机械设备来有效提升产品的一个能源效率，跟降低对环境的污染。那我们在整个计划里面，我们不使用地下水，那制程的用水我们会回收再利用，炉渣也回收再利用，那致力于降低对整个环境的一个影响。那本计划会落实整个对环保的一个各项的环保对策，以及监测的计划，来维护当地的一个环境品质。那这一点是整个计划我们会配合用人在地化，以及一些相关的回馈措施，来增进所在的地区以及附近邻里地区的居民的一些福祉。那以上是今天的一个公开说明会的一个简报内容。那谢谢各位今天的光临。那如果等一下会后，如果各位还有什么宝贵意见，那我们公司都会虚心接受。那我们这边也有在你们资料里面也有留下我们的联络人及联络一些资讯。那如果各位有任何的宝贵意见，都可以跟我们联络。谢谢。谢谢我们部长的报告哈。那接下来也是意见交流跟讨论的哈，看各位乡亲，有没有对我们这次的那个里面的那些扩增产能计划内容有什么意见可以提出来讨论？好，那我们公司会跟你做讨论。各位乡亲有什么意见嘛？因为这个报告内容，哦。我是话在规划在因为基本拢无啥人来嘛。
免我讲着我唔知啦。拢恁东湖人较济嘛，阮历来人基本就4、5个尔。为这个会，如果人家要反对，我他妈跟你讲呢。我是认为再开一次啦。因为你讲卢渣，林书伟好，我也看到运出去了。我只是这样而已。根据现在报告哈，炉渣是公告可再利用的电炉，那个电炉跟炉渣，我们是给再利用机构去做再利用。有啊，还拢有每笔都有连单。都有连单，都照环保署里面连单啊，都连单，都是，而且土地处理证明文件都有，而且他们要求他们要提供这些东西在，而且都经就是环保署核可的在利用机构。是你遐看是政府，你刚才胡渣那个水沙粉运到哪里去？他们都做那个就是营建的材料啦，一般做那个你说级配料或做150泥土里面的那个。低强度100泥土里面的那个砂石原料，我所知道啊。另外有些部分是做地性混凝土的地料，嘿。有咧甲我拢知。不过我们公司拢叫就是叫环保署所颁布迄个规定去做啦。我们大概有定期会去跟他看，所以他有打出来的砂石料都有。我是讲，我是希望是安尼啦，因为我即摆无想讲话啦，因为根本就无理来来底。你看，恁的人数甲阮的遮来人数是减偌济。你这没排出去，其他人都不知道，就今仔要开我嘛唔知，我明天上天啊，我就是唔知啊。啊，今仔日人拄着人拜拜，啊，你大家人斗下手的，你叫啥来嘛？无人来啊。昨天不好意思，隔壁这个昨天。昨天因为这个公告大概23号公告出，23就发了。人今仔日，人遐庙去闹嘅，大家嘛到边遐去，如果你分家所在就是安尼啊。因为没有注意到那撞期，因为不知道这个。我所以讲，我唔知讲再延期一次嘛。这个是照境内规定，你清楚一点，开始。对啦，所以讲我这嘛提出意见啊，对不对？那其他乡亲有意见吗？因为那个村长还有营长都没有通知啊，都没来啊，都没有通知，很多人都不知道啊。没有人通知，人家讲的是安尼。那个营长啊，跟那个村长要通知，他们都没通知，今天才会那么少。还有其他的意见吗？以前开这个会哦是安尼啊，即是讲。噪音最重。我今日要开就要我话袂前的，这我拢爱去。可是那个村长啊，跟营长都没有。对啊，伊无来啊，伊嘛无来啊，我唔知伊是为恁啊，还是为阮里面啊，对不对？那很近呢。为什么伊嘛知影要开会吧？为什么这两个人是阮地方的头人，为什么拢无来？对啊，他们都没通知，他们今天也没有。啊，你是通知你联络遐人，啊，阮来这里遐人尔，阮个议员的，伊本身人是大个，我搁要问伊讲是为你东华，要为阮里面的啦。其他乡亲还有其他意见吗？我有听到有什么意见？我大概然后，咱各位同学这时段分享清。我真嘛是感觉安尼啦吼，今仔毋知开啥物课，我嘛看无啦，有啥物资料有啥吼？你到底是要创啥？是要叫阮甲你背书，还是恁要做啥？吼，阮拢完全毋知影。啊，大家坐遮，你坐遮，我坐遐，毋知你坐安怎的吼？你要扩散，你嘛有计划，你反正影响评估过了3档，你嘛阮里面知影的，完全无呢。啊，你煞物保障你的？无半个人知影啥物代志。东湖员工比地方的在地搁较济人，
我安尼看嘛，第恁毋知咧创啥吼，若是恁靠啥物势，还是恁怎样做政府该做的做好袂安尼就对啊，是安尼吗？对无？即摆政府是无啥人爱相信啊，我甲你讲正经的吼，政府的吼，即摆政府全反腐啊，吼。 所以我感觉你们真的有一点草率。哪一个人知道要做什么事情？无人知嘛吼，对不？啊，毋是上几啊年我逐个爱甲你替你背书，还是安怎？毋安尼啦，正经毋安尼。互地方了解，恁要做嘛顺序。我嘛毋是反商，我们只是要知道你会影响到我们多少。哦，这个卖公共袂影响，免赔啦。哦，法律上规定的还是会影响。哦。 完全都没有做沟通嘛，我们看无嘛，恁感觉讲无可能啥物事，我嘛看无啊。专门甲议员沟通就无啊，左邻右舍嘛叫人家来。但恁连恁家己无拢，恁家己公司的人比在地人较济，笑死人！遐规啥物无拢看无，敢毋是安尼？恁家己想看卖嘛，莫阮恁想看卖，恁家己想看卖有无？啊，一间遐大间的工厂，下咧规个说明会，无，阮在地2、4、6个、6、7个来。 恁当无来10外个，用笑死个。里长无来，里长可能去陪啦吼，做一个研究爱上市啦吼。这个部分你嘛爱去甲伊沟通啊，无你上起码里长爱来者，我们看者。对啊，都没来。这恁当有较草率是吧？恁家己用真讲啦，吼，莫阮甲恁讲安怎啦？吼，阮地方的，我应该爱表达，我本身一定爱顾地方的啊。 我嘛毋是要负担你哦哈，安尼恁听有啦吼，哦麻烦者，毋通安尼遐草率，无看人知影啥物代志啦。个人计划是安怎计划，你看都袂知影。人迄有看较早来，若要甲计划创一下啥，哎，应该知影，就再来规划。毋是啊，咱下一代来发现吼，阮潘老师嘛毋知啥物代志，你知道吗？我昨暝才知影这个消息。对，安尼我吼。是要知影。对吧？所以说。 我觉得真的有点草率了哈。今天的会你们有什么意义？我不晓得，是不是政府叫你们一定要按程序做来？哦，哎，由百姓来哦，就是表示你有做了说明会，都安尼就免过啊，是不是安尼？你嘛无人甲应啊，正经命，恁连甲同爱人都唔甲应。本来应一下讲是，唔是，对不？唔通安尼，唔好叫阮这人吼，甲你背书啦。就算要背书，你也要让他们了解说。 我们东河确实是怎么样的程序来的，哦，啊，我们好人住在较安心的，是阮先住在遮，毋是恁先来的哦。今仔恁先来，我等搬来遮，我无话好讲。是人本来就住在遮的人，啊，恁尾仔抢才先来遮，不管恁有趁钱无趁钱，我拢不管啦，哦。但是你袂使影响人对想离婚，哦，他们有知的权利，知道你们工厂要怎么扩产，它是会影响到什么程度。 虽然他不是专业，但是让他了解一下。可能也去签稿，你即摆摕来，人可能去签稿，安尼做会影响有地方无？对无？完全无，我看连到半张纸落无，毋知你开啥物会，我看无，有够草率啦吼！歹势啦，我人照是讲，吼，该讲咱就爱讲，吼，对拢会使去讨论，好无？吼，麻烦者哈。所以今仔日会吼，尽量。 谢谢议员的指导，吼。其实嘛，毋是讲迄个啦，其实其实这是为顶改迄联系的啦，吼。咱头个就伫咧，应该是两当节目嘛，因为咱两当就迄个说明会了，迄个产品通过了，我开始对定义要开始建厂的迄个。后面这定数都是为迄阵一直做到这样子，毋是讲即摆这个面是出来。 应该我已经两当年一年我来说明，迄件事要开始要建厂的环评申请说明的。啊，今天是说，哎，走到现在走到要慢慢那个要建一个厂，就一直行到这样，没啥啦。哦，从那个一直延续下来，不是说哎你一定要补接的出来，这样的，都还是都有那个程序在走啦。啊，不然就是因为环评通过了什么这个所有的开发计划都通过，你才可以来这里。 办这个说明会，就是啊，当然我讲要办这个说明上面，今仔我当然来讲强迫社会啦。我唔知讲今仔日在上面，啊，这不分迄个，所以都是强迫在一起的。啊，强迫在一起就会变成说，你
这真正干的我就也是大家较爱去出名，所以都有强迫在一起，所以这个嘛是讲，知影伊咧讲这个条甲选择，我这差不多就是1个月发给你4就是决定的。哇，你看这报到现在，所以说。我有一个建议啦吼，我想讲这个说明会吼，基本上应该有公家机关的人来。我要请教，今日有公家机关来无？咱环保局有派人来无？无嘛。所以这个见证吼，程序完全有问题。另外就是讲，那伫在地开，我感觉里长上无爱来现场。若讲地方有事有代志，这个说明会也是要开，结果是根本都无说明的意义嘛，是毋是安尼？所以我会建议贵厂，若是讲有诚意，应该这个说明会爱去开一摆。恁甲既然甲地方遮吼，节庆有冲突的时阵，要表达恁的诚意，就是搁开一摆。我感觉这个程序袂困难啦，恁要做真简单嘛。毋过安尼才有对地方的人民有交代，以后嘛会当减少较一寡无必要的纷争嘛，是毋是安尼？像这款说明会。若是真正安尼，就要办过，以后我想是，真困难啦。就在地民众无法度谅解的时阵，我想咱建厂会拄到真侪问题，这是我的建议，感谢。多谢你，你跟我讲，这我拢会上帝，我拢会纳入考虑，我会甲你的所讲提供的意见阮会上帝阮当然摆，这因为这有牵涉到法律，我嘛是爱去了解。若讲刻意，我就绝对会安尼做。袂讲安尼讲好，安尼讲，我今日阮定毋是叫，今日阮这侪人来，毋是咧讲阮人来咧凑人数的，阮是真正讲对这个会，我嘛真重视，阮甲遮侪人来。毋是讲拢无人来，阮就家己叫人来咧凑，阮若要叫人来凑人数，阮就毋免穿阮的衫来啊，对毋对？安尼你嘛看就讲，这是讲的。所以讲，所以讲，我即马，所以阮即马在地化，就是安尼啊。所以阮拢融入在地化，所以你大家乡亲拢有熟悉啊。所以恁就现场答应咱里面讲，这个说明会可能大家无法度认同，阮就转去马上作业。咱会改期过来开说明会，安尼就好啊。阮绝对会慎重考虑，阮绝对可能来哩啦，就像你讲的安尼来做啦吼。但是今日我嘛，其实里长，我相信阮拄仔迄个拢有同伊密切的，里长内面嘛讲伊今日遐有代志，伊遐若到一段落伊会处理过啦，毋是讲伊拢无要来。毋过我安尼听起来有一寡民众嘛讲因无人通知啦，我感觉通知是真要紧的代志。若是讲这个通知的部分若无做到，我感觉这个程序嘛是有问题啦。所以也是建议啦搁开一摆可能通知较够来，安尼大家才会较心服口服。对，你的建议，然后阮会迄个所以我是甲议员解释讲，阮这是安尼落来。就是讲临时领导讲这个，今天这个是说，我们以前是申请要开始说跟各位报告说这个事情要做，然后到现在是说已经拢差不多在完成，完成开始会当。比如讲我嘛是咧预等啊，我嘛唔敢讲无准我就开始来做，我嘛一定要遵守法律。但是政府的迄个所谓讲甲阮核准了，讲到开始讲准备迄个。这是延续性的，不是说今天是单一性的，就是延续性的。所以我现在改写，所以讲当然乡亲对阮有啥物真大的，有啥物意见，有啥物个，当时地方时啊，我相信阮主任嘛是讲阮主任就拢伫这社区，伫这社，咱这里面这咱这社区内底伫这迄个啦，伫这行道，伫出来这迄个。所以你若我相信伊嘛报出来意见，可能我讲是改者，你若出来甲反映，出来你甲反映，我相信阮会是做会到足侪工作，毋是讲毋爱改者，但只真正讲，哇，这做着这工作有当点嘛，有当点真落嘛，这迄落啦大家若有食过头路，有挂过工作啦，我嘛相信加减我嘛当体谅者。我若毋是讲毋爱做，毋爱改，我当时是真正讲。事实上，有一些是真的有他的困难，但是我嘛袂讲伊有他的困难，我这个法律不爱查。
我们还是会尽量去努力去改善。啊，讲的员工有当时嘛，交代讲，你安怎我咧清楚安怎，你慢慢咧讲讲家己的，人个嘛一定用着人个资源。有当时伊若是有资源，他迄个人伊就报伊就资源，伊就讲哦，伊就安尼说，啊，为半夜若开个，伊就袂资源，就个对，所以有时候都是会有这一些问题啦，所以有当时看个我不敢讲。当然讲来遮，我唔敢讲会拢无影响大家的，影响的对方，但是嘛，讲迄个歹也有啦，啊当然啦，对遮咱地方也有会当斗3工着，我嘛是斗3工，安尼是大家都有。我们在这边，我的一直讲来遮，我就是要在地。我就是要讲多伊，所以说我讲的，伊拢讲我拢熟悉个，表示讲，阮出来伫遮出来啦。好甲在出来拢无做歹代志，拢无讲啊无点名，我咧讲落去，好甲在嘛无安尼啦，这来解释，无咧所以。你拢问我讲啊，逐个吵，啊你我拢甲你讲介吵，啊你若拢讲无爱是啦，啊无你着每工派一个人去遐听啦，10点到5点半。这我会考虑。哦，你着逐工你嘛，莫讲我会吵，你着逐工派人。啊，你讲有你讲相对讲是真正都对。对啦，有躁郁症的人你要按人处理，啊无困嘛。但四病的人你要按人处理嘛。啊，你像恁安尼讲有啦，你讲没有影响。你不违心就着人介济，因为你是做起来是带傲心啦。啊，你像你要讲，你是要安怎讲处理啊？对吧？我连带澳新哦，环境务传播个24条连线。啊无出题吗？啊，这连线。我连讲讲一介济少一定有，咱袂使绝对袂使讲无啦。对吧？谢谢。而且我们来说没有，我们都照那个照规定都有做检测，但是都符合那个大标准。所以讲，我讲的就是讲，不会没有，也不会说有。我就讲，你这是造成人的身体问题。啊，你就讲这，人讲像你不卫生，人看12年，才从5年通话，对不对？对啊。昨天这个行业要去带完哦，3、4年。我才3、4年啦。啊，这个行业不是说新的行业啦？啊，经国要求它有定义相关的标准在，那我们工厂它都依循那个标准去做。啊，为什么阮遐噪音特别多？啊，特别大声呢？你含我嘛去了解。我们是去了解，你嘛知影，我这刚买来，你大概今年4月份的，大概做了11点，做到晚上11点多了哦。啊，其实我们就较细声是为什么？也没有，其实我们公司是早上、白天、晚上都是一样的制程。无讲因为讲一样的制程，为什么日时较细声，暗时啊就讲到人拢袂困？就我们在了解它，应该不至于应该这样子的，应该是用改换嘛。啊，我们再了解看看。我再叫你每工嘛，你若讲每工派人去遐听，袂使你就话题嘛，你影响着人嘛。我了解，我看卖啊，好不好？你莫讲我甲你招去，你再唔来，其他时间你唔搁变变着。我了解。今天这个天气不太好，所以出席人数比较少，不好意思。我再发言一下，我觉得你们的诚意哈，我感受不到哈。如果今天很多的里民来这里，那有共同的意见，这样的一个说明会是有益的。如果里民只是来了几位，而且是跟你们报告说他们并没有接到开这个说明会的通知，我甲你义务500公尺。义务讲你改时间对啦，你讲话要公道啦，对无？你的意见我没有听到的哈。那其实我们公司不是那么那个，大概都是东西加习惯的东西，有一点我们都会做沟通去做改善。哦，其实我们调负担应该。我再讲一次好不好？我们皇家讲那个噪音哦，你要盖什么工厂都可以，噪音不要再过来。现在真的很吵，你们在做的时候，现在就很吵了。那你在做，那我们怎么办？我刚才有跟你说明哈，这次做的这个过程的部分是在靠近海边那边的。我们现在
晚上睡觉，我们门全部关起来。我家也有做那个亲密汤，你也知道啊，花了10几万。也是没有用的，我们都要全部关起来，才可以睡觉。我这盖扩场的。这一次扩场最好声音不要再过来，没有我们就抗议。不会，这边的声音不会到你那边去，因为我这边扩场是知道，我们是60啊，最近啊，村长那边啊。反正我这样开始，我这个过程的位置是伫我海边大呀。可是我要讲啊。对那边应该比较影响比较小。你们现在如果全部开的时候，我爸那边会吵啊。我的意思就是跟样制成旁边的。那是我们的建议啦。了解，好，对，我知道，谢谢。大概各位的意见我们都会写进去，就参照。我还是再强调一下，我觉得不管是议员、里长这些哈，都已经表达就是说，今天呢确实是因为里面有事，那民众没有办法参与，这样的一个说明会就没有代表性。你们说程序要好几个月，我们现在的政府没有那么烂啦，那个绩效不是那么差啦，你们积极一点去做，1-2个礼拜内一定出来啦，我们也可以帮忙啦，不要讲这样的没有诚意的话。就是想要让今天这个程序过关，这样不好啦，好不好？你们的形象会受到很大的影响。今天这个讯息都会上我是观音人的网站，我们会让全观音乡的人都知道，你们的诚意真的没有表现出来。我觉得这件事情有诚意，真的就是当代表性不足，公家机关也都没有人来的时候，你们就想办法再跑一次程序，让我们在地的里民能够安心的接受你们的说明嘛。这样你们做起来和未来才可能顺利嘛？为什么还要再拖呢？我对这个会议真的是非常失去耐心看不出你们公司的诚意。东和钢铁是一个很大的公司，应该要表现出你们的格局和气度来，好不好？我今日咱你上这个也无一个记录啊，我到较早咱你嘛袂记了呀。你的文书伫倒记录在伫个倒的。有啦，我都无看呀，无看你当面的。那相关意见我都有听到了那我们就大概今天。如果今天你们会议的记录就是这么几个里面签署，这样也算是吗？我将来会去质疑这个记录的那个可信度。那我们今天是会议到此结束。不，你们要承诺这个会议一定要重开。你们如果不重开的话，那我们这个要追究到底。你们真的是没有诚意。当我们的议员、我们的里长都表达了这样的希望你们重开的这个意愿了，你们还是要这样坚持下去，就想要跑完这个程序。那我认为你们的诚意真的是让人家非常的失望，好不好？了解一下在地人心理，好不好？阮在同意也好，阮会当离开啊。即嘛，大家默默无语安尼都唔讲话，现在恁是安怎做？恁内部作业，阮乡恁里面拢也唔知影。好啦。恁今日恁主管就是伫遮的。但是阮爱定数爱走了，阮会搁通知恁好，谢谢。好。定数搁走了。谢谢。你定数会当互我唔敢甲你较肯定因为你讲政府机关的效率足好毋过阮感受是真正。恁尽量嘛，恁尽量嘛，那起码恁表达诚意，就是说这个说明会，你们愿意再跑一次啦，所以也许大家来的人就真的是比较少。了解。我也是觉得说，那还是要多人一点来。那在你们做这个程序的过程里面，因为程序都要公文嘛，我有建议就是说。你们跑公文的这些副本麻烦给议员、给里长，包括给我们在地联盟，我会给你我们的资料，好吗？好，谢谢。好，谢谢大家。好，谢谢你们，谢谢